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蜗牛带酒屋，我是岛主，我是帅气的球球。今天呢是大年三十，我们今天开始正式放假了，过来要拖上我们的蜗牛二号，准备去画大过年了，然后把钱画上，出发。往前开一点就够了，再往前，往右前方。往右前方。哎，好，来，小来，我来。这差不多了，来，这。好嘞。嘿嘿嘿，把保险挂上。好，好。我爸好像不是挂在这里。谁说的？这个爸爸会记错的。我挂在这里，然后这个拖车杠，那个一故障那个起来，然后这个保险丝不是也走了吗？前面在修路啊，所以道路是如此的泥泞。这么破的路，拖着我的蜗牛二号，难度有点大的。两边走，哎呀，这边走不过去，我知道从那边走啊，是不是？这边弯可能转不过来，再转那边吧。过了个坑，走了，儿子，我们去爷爷奶奶家过年喽。你又长一岁哦。您笑真可爱。呵呵，你喝啥？我就喝喝以喝以喝喝。啊？我就喝喝。我妈带着行李。我就喝喝以喝以喝喝。好吧，那我好好开车了啊。你安全带系好了吗？把垫子垫起来了吗？垫子。对啊，你安全带系哪去了啊？别系偏了啊。嗯。好，走了，出发。停右边啊！好嘞，还是老地方呗。
哎呀，冷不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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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有，哎呀，过年了嘛，多吃点。坚果。给我老师，来。好，还有一个。还有啊。好东西，来。装饺子来，咱自己带盘子来的，怕你的饺子那啥盘子装不下，自己带个盘子来的。行。呀，这铁的还是瓷的呀？文官，古代那是那个出那个官员出门吗？叫文官鸣锣，鸣锣开道，古官打鼓开道啊。钟离无艳如。